八爪鱼，不吃你们是真香啊！白云豆番茄，看看有没有大米。有大米，嗯，个头还挺大的大米啊！我的天哪，你最爱吃大米啊！值，倔强的小腿儿，真没米，你有没有？八爪鱼，饭前白云豆啊，嗯，有没有？牙，先把鱼做正好。没有带大米的吗？这里有没有？嗯，这有米，我特别爱吃这个米。爆头八爪鱼，饭前一粒白云豆，没有米啊？还有没有？没有。文化不太高啊，嗯，这有大米啊，嗯，这刚上学呀，啊，被口罩耽误的，这是刚上学，知识还不太多啊，愁死了，就想吃个米，就想吃个馍，那我买鱿鱼多好，写贵的这玩意儿。八爪鱼，白云豆，我中午吃饭吃完了啊，一天一粒就行。
大米最近运气爆棚，特别喜欢吃这大米啊。还有沫，牙，这不好了起来了吗？久违的八爪鱼，饭前一粒白云豆，你们的灵魂。老说没有灵魂，不吃白云豆没有灵魂，是不是？大米，就爱吃大米。哇！好喜欢这个。牙齿，都没有啊，试这个有没有啊？你看，一摸就准，这样明显吧？大米。这回这八爪鱼真棒，这还是大的。啥也不是。辣酱八爪鱼，万物皆可辣酱，来个白云豆。饭前一粒白云豆。有味。终于吃到味了。香着了。买的时候就没腿，还不知道怎么回事。